蟑螂听到有我惬意一见，快意少年曾问天，不听多少传奇，国王皆成云烟。清明灯选了个两秋，红盖头抚琴悠悠，曾几否红尘最难舍，交杯酒和解千愁。双重孤寒破日，壮志不见当年。鹈鹕射雕定乱世，鹈鹕饮血笑九州。能不能保住你这条小命，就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你为什么要帮我？这把刀是我姑父纳兰慎大人的刀，而云千尘的剑就是我姑姑的剑。我们姬家早已对昊天神宗不满了，放你一条生路自然有我的道理。在我原著里，姬无双是个正人君子，或许这是我的转折点。你要注意叶琼，此子心计深沉，狠辣无比，这次围剿就是他想出来的。如果你能活下来，就往东走，云家的丫头逃出来了，莫让等你的人伤心。你是说星辰他？你们终于到了。还是姬老弟有先见之明，不然这小子还真要逃掉了。都到齐了呀，我一个小小的赘婿竟然劳烦五大家族族长追杀至此，还真是三生有幸。罪人李玉国，受死吧。哼，我此生从未做过昧心之事，何罪之有？来吧，干脆点儿。下辈子后台做个好人吧，如果你能活下来，就去东方找一个叫狼主的人。为了对付一个武林，居然要让我等亲自出马，真是大动干戈。不对劲，叶琼说过此人诡计多端，上次还假死过一次，我再上去补上一掌。哼，云和大哥，想不到我这个武宗在你眼里这么不值钱，杀一个武林小辈还得再劳您动一次手。姬老弟误会了，我是怕李玉国这厮。不好了，云家主，仙尘小姐离家出走了。什么？这个孽障，快派人去寻找。那个负心汉找到了吗？这李玉国和纳兰梦一直并肩作战，李玉国会突然反水，总感觉有些不对劲儿啊。是新鲜的人血，伤口也没有作假。李玉国是个背信弃义的软饭王，为了达到目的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李玉国真的一直在利用纳兰梦。纳兰郡主，你可知刺杀云二爷的那个女人是谁？哼，一定是李玉国的相好，没想到他竟敢在我眼皮子底下金屋藏娇，我一定要将他碎尸万段。纳兰郡主，为这种人渣伤心不值得。郡主替我向三王爷问好，我等就先告辞了。玉国，嫂嫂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是回天狼城时玉国给我的锦囊。大哥，你这是何苦啊？我纳兰梦在此发誓，若我父君李玉国真的遭遇不测，我一定会让五大家族血债现偿。玉国，你不要有事啊。
仙尘，你还是回去吧，我不想跟你动手。哼，你以为有了叶家做靠山，晋级成了武王，就能拦住我了？师姐，你何苦执迷不悟？帝雨果不过是落魄李家的一条狗罢了，五大家族的人都在追杀他，恐怕他现在已经是一具尸体了。你住口！雨果比你好万倍，看见你我就恶心。他只是个吃软饭的赘婿，为什么你们都往他身上凑？你原本该是属于我的，我的。雨果说的没错，你就是一个自以为是、不择手段的伪君子。我得不到的女人，他李雨果也休想得到。人人霸权。叶大哥，滚！为什么你没听到我说的话吗？你给我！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你，叶琼，你根本不爱我，你一直在利用我，你杀了我爹，欧雪城也是因你而灭。你在匕首上涂了毒。我好蠢，我好恨，我对你一片痴心，结果却是引狼入室。贱人，竟然敢背叛我，去死！我的手。你是谁？为什么救我？杀了你们！师妹，赶紧走，五大家族的人就在这附近。好，等我杀了叶琼再走。那边好像有动静，快去看看。快走，再不走来不及了。也好，让他在这慢慢的痛苦死去吧。你们能带我一起走吗？不，师姐，救救我！三年师门情谊，你真的转眼就忘了吗？我可是百年难得一见的练武奇才，未来的武帝，我是不会死的。